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贪婪韭菜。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，个股都不一定会按照这个方式去运行，所以就参考看看。牛市中压力很容易突破，熊市中支撑很容易跌破。目前是什么市场，大家可想而知。欢迎加入 IG， 每日限时动态可发问单日复盘个股，也欢迎加入会员，100元是赞助本频道，300元是另有波段个股会发布会员独享影片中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九探，我是 Norrit。 那现在时间是早上9:16，也是他大概是8点多起来，然后混到现在，想说把今天的事情先行先完成，因为今天应该就做这一步。那待会就是要去看看我们的会员个股啊，挑哪些。好，那因为其实就是有时候会想说给大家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内容啊。不过其实如果说没有开盘，那当然没有办法。那如果开盘，当然都会讲一下我对于大盘的一些看法。那当然都是看法啦，我也不知道非常非常的专业啊，但一定有更专业、更厉害的人。那我们在假日的时候就没有什么可以看，我们就来讲一下哈，可能礼拜一会是怎样的走势。我们来看一下吧，就是看一下比特币哦。昨天在这一段的时候，刚好快，因为昨天大家出门，然后弄一弄，快要十一点多哦，大概十点半、十一点多才回到家，然后就打开来看一下，发现说，这个比特币，怎么好像要突破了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看四个小时的线，这个最左边的地方是9月14号哦，就是今天是9月18嘛，所以在4天前哦，它这个 CPI 数据公布之后砸盘，什么核心 CPI 什么叭叭叭，反正是砸盘下来之后呢，开始进行一个横盘。那横盘，我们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越过了这一条下降趋势线哦，就是我现在要讲，我昨天发现的时候刚好是它要进行一个突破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一个三角收敛嘛，这是底部的三角收敛。那我们切成15分 K 来看，这个三角收敛呢，在昨天早上9点的时候又来碰一次哦。昨天早上9点的时候，我那时候看嘛，很突破哦。那突破之后呢，到达这个地方哦，应该不是说突破，应该说从这个地方很强势啊，到达这个地方又被压住嘛哦，只是这边的下降趋势线其实压得还蛮美的啦，只是被压住之后开始在这边进行了一整天哦，从9点到这边突破的时候就已经晚上10点半的这个区块哦，进行了一个小级别的一个三角收敛。所以说你懂一些形态是不是还是有一些作用？当然一定是，而且就是它这边呢一直守住，没有去砸盘砸下来都是一件好事啦。就是我指的是说在这个假日的时候没有这样子走一走之后砰掉下来，那目前我只能说可能是转多头，就是对于礼拜一开盘的时候，这个纳指啊、台股啊都比较有支撑。不过，因为如果说我看我之前分析啊复盘的话，昨天、前天哦，可以发现说这个美股相对来说真的比较弱势，那台股不知道在硬什么，就很撑呐、撑就撑在这个14450的这个期货的这个点数那边哦。所以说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说，在昨天这个区块的时候呢，我就是有进行了一笔单。那这笔单告诉大家就是说那时候在这时间是11:45，我在这一根的时候做进场，然后呢我拉，我那时候其实不是贴这样，我那时候贴是贴，我把这弄上去，我是贴到这一根，贴到这一根，然后这地方我做进场，这地方我打就是做这个停损。所以说基本上就是一个非常小维度啦，小维度的一个算是大致上有1:5的这个盈亏比啊，我就不讲了，大概1:5，我拉到这个区块我就先卖一半，然后剩下还一半哦，看它怎么去走。那当然，它会不会剩到这地方就往下哦？非常可能是又在于说，如果说你把比特币当作我们台股的大盘，如果说这档个股到达了压力，然后这个大盘却非常非常强势，就跟去年前年一样，真的是很少个股是一整年都是一个空头市场，还是有少部分像一些瓶盖股啊，然后像那时候什么同志啊，类似那些的还是有，但是真的是占一些小部分，可能100档强势股可能就是占，应该不是100档的正常的个股基本上都是往上，然后可能其中个这个两三档是往下的，所以说大盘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啦。那我所想要表达的就是说昨天这边进嘛，然后这边卖，然后之后剩下放，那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很诱人，对不对？这边是一个假突破，很诱人。这个地方刚刚我早上起来的时候我也在那边看，想说要不要空啊，没有在这一根的时候8:15跟这一根，我想说要不要空一下，要不要把我多单给转换掉，然后进行空方。然后后来想说想还是算了啦，不要假日不用操作那么积极，而且目前的比特币嘛，我们不是说它是这样子走一走，而且还在横盘区间，还是有下跌的风险。那它如果一转下的话，那可能就真的下跌，当然有可能先震一震之后又往下跌，但是以目前可预知的未来的话，上涨的几率是比较偏大的哦，比较偏大的，所以说还是进行了等待啊，进行。然后现在目前的情况就是这样的，最后讲一下，就来讲个股部分，它比较琢磨在这一种整个区域哦。上来之后呢，下跌嘛哦，这种常常在这个台股里面讲到，遇到压力下跌，上来
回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回测嘛，就是我在下单的那时候嘛，回测拉一拉之后，哎，回测。那大家知道为什么这地方回测吗？其实就是它刚好顺应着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，哦，这边有一个下影线啊，拉上来，哎，刚好在这地方 match 到，走上去。然后这里就是有人在进行多单啊，然后这边有多单，然后又把它吸回去。哦，这个就是我常讲的。所以其实我蛮多台股操作策略都是在虚拟货币去学，但是虚拟货币我并不是赚到最多钱，因为我觉得它还是非常的不简单。但是它的一些走势，我相信还是会有一些用一些量化的一些交易，然后把它弄得很好，而且还搭配一个什么自动化的，可以，我觉得应该是可以，因为它就是一直在跑嘛。我在跑，所以它数据可能比较完善，没有像台股什么跳空开高啊、跳空开低啊，然后一些什么什么暂停交易啊、融资啊、然后减资啊，一些很复杂的东西。所以说，可能它没有收盘，反而是对于一些量化交易的来说是非常好的。那我自己是没有在参与啊，我没有在参与。那这个区域呢，可能它拉上去，所以现在又开始要走一个多头的感觉啊，看看有没有机会啦。反正不能空啦，我就不能空啦。那 ETH 以太币昨天在这根拉涨的时候，一堆人被冲到爆仓，因为大家觉得说，我直接空下去就好了，然后可能加大杠杆，那可能就真的爆了，真的爆了，蛮多爆仓。那当然，现在这个区域就是，我觉得它还是走一个多头比较有机会，然后看能不能走到今天再创高，然后礼拜一开盘又再往上走，这就是我所期待的。大概花七分钟来讲一下哈，我们今天的个股有13档，那我现在刚睡醒，那尽量啊，我今天讲正确，应该是可以啦，反正蛮多都之前看过。那广基的部分，我在礼拜五也是有进行观察，好，那来看一下。这档啊，这档有一点就是像我之前讲的，它就是在这个地方走得很平稳，把这条线关掉。在这边走得很平稳，对，删掉了。这边走得很平稳啊，从这个七月初开始这样走，是真的是走这样。那这个应该是切出十日均线，应该是可以沿路去做操作了，不是什么月均线。那在这周的时候，其实在盘势不好的时候，感觉上有一点点这种意味，什么意味？就是说有一点点感觉是。每一档个股都表现的没有到很好，我自己个股没有到每一档表现很好，那大部分都表现的不好。我讲大部分了，对，因为大部分的手上个股应该都表现不好，然后就看到说，之前明明每次到压力的位置，三根均线位置，就被打压，这边也是这样，这样爆量，还是被打压下来。那在这边怎么突然就突破了？有可能就是那个资金呢撤出来，然后去追一些强势股。所以说这样的情况呢是好事吗？我觉得目前看起来，并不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，并不是。但是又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说了嘛，上升趋势线如果说在上面的，就是支撑，就是跟这条一样。那如果说在下面的，就是压力嘛，像这根 K 棒就是在这一根的上升趋势线在下面就是压力，那它现在所突破就变成支撑，所以这个地方确实是支撑无误，是正确的。但是如果说是我的话，有兴趣你可以在这地方进第一笔单吧，然后这边再进第二笔单，所以说看得简单一点，反正呢，最终，如果说真的像我讲的一样，资金只是跑过来这边，然后想说没什么好买，没什么强势股好买，所以说来买这边一点点好了。然后这边主力想说，今天外盘敲进的力道这么强劲，那我不想压了，让它拉上去，就在礼拜五的时候到货。那可能就是这个啦，瑞士信贷啦，这个卖了2000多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卖2000，因为只有卖，我没有买，所以这应该是蛮，看一下它前面的买超，然后累积1472，这个看起来。说真的啦，这个真的是外资吗？我是不确定啦，外资基本上应该是买，但它看起来结构上看起来比较像内资，比较像这个内资在操作，买，然后集中在卖，你知道嘞？回头买，然后这个量相信绝对不是他前面买的，一定是透过一些就是别的券商啊转到他这个券商然后去卖，所以说你也看不出来说哪个主力跑掉了，然后你可能切出这个什么。你切出了这个什么一些指标，什么主力买卖烧，结果来看，主力好像还活着啦，他没有走啊，结果搞不好人家是真正的一个主力之一，也说不定啊。但是啊，价格上了，我们主要看价格嘛，价格也是看到蛮多买超的这个我们的英雄啊，还是把它给撑住了，还是撑住在这个地方。所以说，我现在能够预想到是现在价格拉出去，我并未觉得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，反而是这样缓涨。你觉得它感觉好像要跌下来，摇摇欲坠，好像又要爬，又慢慢爬。我觉得这样的走势，理论上来讲是更好了，除非怎样的走势，就是这个地方突破了当下直接涨停板，直接涨停板冲上去。那当然，这个可能就是这边的人要注意的，更加要注意。那目前可能是上去，那这个地方可能有机会撑住了，啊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绝对要守住了，大致这样子。好，看一下乔商，大部分都是涨上去大家才在问哦，那我自己也是涨上去，才发现这一档。那当然有一些人可能提前发现的啦，那但是这个要能不能够提早发现，我觉得也不难。讲怎么说，就是说可能你资金的配置就是发很多档，然后你看这个地方其实就是没什么涨，没什么跌，那没什么量，不会让人家
去这个想要做进场，可能不会在没有新闻，然后也没有进入什么什么量大排行榜啊，然后什么全职排行榜当然不可能嘛，然后一些什么量放大排行榜都没有嘛，因为它的量就是一直很平均的，那突然呢、欸、就配合一些好消息就冲上去、哦、所以说当然、哦、你去追有可能可以得到还不错的报酬，但也有可能会往下跌嘛。那我们现在来抓一下它的一些压力吧。大致上压力我觉得蛮有机会卡在这个区块，这个区块80块左右，80块左右。然后看一下它整体的结构，它这边是跳空开高，跳空开高，跳空开高，所以基本上如果说是我，我会说哎、欸、你去等待这个结构，或是说这样子去做，就这样子，没什么特别的，因为没有地方可以说真正的去那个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远雄港，那这是之前画的，这超久之前画，可以看到这是超，真是超久之前的，差不多，我以为是可能一年前画的。那之前画一些阿利亚渣，看得蛮乱的，我们把它这删一删，留下一些目前我觉得哎重要的就好了。好，那目前的结构就是之前呢，这个地方呢，我把它当作是一个支撑区。那支撑区什么意思？代表说从底部上来之后，这边是压力。好，这个地方我也把它当作是支撑区，然后呢？在这地方有点穿线哦，走的不是很稳，因为那时候盘子本来就不太稳嘛，所以说蛮正常的，蛮正常的。要做一个结构，然后六月初开始往下跌，跌到多少？ 44.5 44.5 是哪个区块？不好意思、喔，好，那知道这个区块，好，越过了下单曲线，下单曲线不用看。走这样的结构呢，有点像是我刚刚前面讲的，我进场那个就是那个币啊，哦，这个虚拟货币。好，那现在首先哈、哦，就是很明显嘛，这很久之前画的哦，真的不是我刚画的，因为刚才看到很多线是蛮久之前的一些足迹哦。那看一下现在的结构，现在的一些空间大概是这样的啦，哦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是这边是支撑，那买进之后有机会到这边先行卖出，我、哦、就跟我刚刚那个讲的虚拟货币哦一模一样的方式。那现在有没有机会上去？我觉得啦哈、哦，以我自己的观点，我觉得还是等待它下来。要么就是一笔单、两笔单的方式去进，那当然它的成交量比较少，哼，切记不要买太多。那一样的方式，怎样的方式？拉3%停损，10%获利，这个就是我们能够去操作的。那就是看看能不能够在底部先建仓，并且到这边的时候先卖出。它回调，看它回调到这边还是这边，哦都没关系。假设到这边好，很强势，到这边之后再往上去进攻，那我们就持有到了，哎、欸，还蛮完美的第一笔单。那我所讲的方式，当然还是处在说，可能七月份到八月份这种小多头是最好用。那当然，牛市啊，讲什么就涨什么。但是我自己觉得啦，就是以这个方式呢，尽量让我们不要把资金套在一个相对的高点嘛。我们可以在这种不是牛市啊，可能现在是熊市的状态之下呢，慢慢的去接，那搞不好真的让我们抄到底部。那当然，这种方式我还是比较建议是用在突破后回撤再做进场，做一些强势股啦，做一些强势股，总比做一些这样子哦，第一次到达的时候其实最危险，那再来第二次踩的时候是比较安全的。就譬如说，哎，我往前面抓，我知道这一块我这个高点我可能会卡住，这个压力的位置会转变为支撑，可能会卡住。好，那假设我勇敢做进场了，好，我成功了，好，那这边转上来之后，可能我这边没有买到，那我就去等待它再一次回撤。那当然也是可以回撤到一半的位置的时候，哎、欸，可以去考虑第一笔单，然后接上去嘛，接上接到了之后再进行第二笔单。如果说真的跌下来，那如果说没跌下来，那就让它自己单中，哦，横盘横横，哎、欸，接到了我就上去了。好，这是我们讲的吧。好，看一下永丰金，我切成这个还原哦。那还原的部分呢是又再度创高了，因为我知道为什么要问永丰金哦，因为我自己有观察一些新闻，好像是说今年全部的金融金控好像只有永丰金赚钱吧，所以说资金好像也有进来，不过这个量应该是这个指数部分把它给抬上去啊，就是一些忘记什么指数，富时指数吗还是什么指数把它抬上去。那这边的结构哦，再加上它最后一盘好像有点压下来的看法，我自己认为，我先自己认为，我觉得它这个压力呢没有突破。没有突破，是用这是过来的人经验。那这个压力为什么没有突破？原本哦，这边是高点嘛，大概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大概这个区域是压力，对不对？那它因为这一个盘势这样子爆大量的情况之下，那我自己觉得是没有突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之前过往的时候有遇到一次5月31号的这个 MSCI 调节哦，是调节在
台积电。但是台积电呢，隔一天哦开盘，我这边没办法切到最右边哦，但是我可以稍微讲解一下哦。假设我们这边哦这样下来嘛，这一根我们去模仿一下这一根的走势，没办法画，哦没办法那个哦，那就是大概啦哈，大家想象这一根中间是在插那个上面像一根那个蜡烛。那在那一天的台积电呢，它好像整根是收红，然后并且是突破压力，但是因为它是指数的一些调节嘛，所以说它隔一天它是跳空开低，然后往上涨一点之后。整根好像就是，我记得是收黑吧，我记得是收黑，所以说观察吧。如果说礼拜一真正的突破这个前高 18.3 并且收盘在之上，那我觉得你在礼拜二可以考虑，或者说在礼拜一的时候是一整根这样红 K 这样穿上来。礼拜一我讲礼拜一，不是说现在哦，现在可能真的以过往经验来说是没有，但是如果说是正常交易，不是这样爆大量，不是什么指数调节什么之类的，那它是成功的，我觉得它可能是成功的。但是现在的情况是，如果说礼拜一是这样收红 K 出上来，那可能就会进行这样子的做，可能有机会这样做反弹。那不然的话，我觉得它还是有机会再回来17块啦，一个结构来说啦，一个结构来说，当然有可能倒脸，当然有可能倒脸。反正就是我觉得怎样就是怎样，那看自己，你就自己怎么去判断都 OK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台半吧。台半之前上来都90块哦，我们看还原，我看一下，他其实很喜哈，那我不知道大家都很喜欢问我这一档，因为可能这档真的很红嘛，但我自己就是很看不懂他，他真的是主力，我非常琢磨在这一档，跟威盛一样。为什么讲威盛？因为威盛其实就是真的是很嘎空，比宏达电还要阿萨里的嘎空。那宏达电卡在那边不上不下，基本上说真的啦，你觉得说你自己有赚，但是其实我们在我们的眼里看来，觉得那只是赚了1%2%，到底在干嘛？就是你的停损搞不好更加放大嘛，所以说没有什么特别的这个对宏达电有特别的看法。那这个台半的部分，如果说看不还原的话是涨涨，那看还原的话，看还原好像真的有一些端倪，就是它是碰到前高点，所以我觉得应该看还原应该蛮 OK 的。那再来我们把一些位置给框起来，我知道大家可能都不 care， 大家只想知道说，哎，哪边可以做进场，哪边可以做出场这样子。但是我还是画给大家看的，对，因为还是希望大家学一下，因为真的哈、哦，在股市里面赚到钱的人还是偏少数啊，大家记住这个点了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赚到钱，而且真的是占非常非常大的少数，非常少数。好，看一下这边呢，压力嘛，然后这边突破呢，可以看到明显的突破之后回撤，好上去碰到压力，好进行调节回撤、但是这几个礼拜呢盘势太差，所以说它是下破打住，这样子有机会啦。如果说这两根我闭着眼睛我不看，因为这两根太洗盘，讲真的太洗盘，根本就不知道这两根是非常大概率就会发生在这个虚拟货币里面。非常大概率，但是在台股里面，讲真的，这个是筹码握得非常好，然后他也砸下来之后非常有自信，他可以在隔天再拉回的那种人，不然我觉得这个主力，这场主力真的确实非常厉害。那以他目前的结构是有可能在慢慢的去走下去啊。那当然以进场做多为原则的话，还是你要等到这边破底翻了，翻回来再说吧，我翻来再说。那先讲认真的，如果是我的话，会比较希望是他过前高啦，因为。我们说虽然说90块到99块这边有 10% 的利润，10% 利润不是说 OK 吗？对 OK， 但是我们所期待的是赚到后面那一段嘛。那他现在是遇到了前高压力，前高压力呢，我们都要把它先当作非常有机会形成一个双顶结构，然后现在呢所有的涨都只是一个 A 下跌段 B 反弹段 C 正式下跌，这是所谓的这样子嘛，突破，然后 A 下跌段 B 反弹段 C， C 一定会过这个 A 的低点，我们现在只能把它当做现在的所有的反弹都是要进行这样子，因为你切成日线不能看，但如果说你切成了这个周线，切成周线，你可以这样去做琢磨。是这样子嘛，下来啊 A 点嘛，然后 B 点可能再上去，可能不没办法到100了哦，可能到一半95之后再下跌。那现在啦，我们切成周线来看，可以发现说。这一周好像真的有撑住这个地方，那这边呢，是不是也是一个可以考虑做进场的点？我觉得是，我觉得是。然后呢，然后要小心的是，拉到90块就有可能遇到压力。但是如果说你是做这样子的一个单，做这样的单，就是下降趋势线上面的都是支撑，反正你要记住，线上面的就是支撑，线下面的都是压力。所以这地方我觉得也是一个蛮适合，有可能这样走嘛，回撤。再上去，这样子。那刚刚前面讲的呢，是日线结构上看到这样子。那如果说切成周线结构呢，我们并没有这张图，那它可能就是我刚刚讲的，
A、B、C 哦，然后都是下去。那现在看到的是有一个稍微明显的，而且周线级别收这个下影线，还是卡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是还不错啦，有可能这个地方真的会进行反转，也说不定。那如果说让它跌破的话，我觉得做出场，我觉得做出场。大致上就是这样子的结构，我画给大家看啊。如果说这边跌破嘛，那边刚一条下降趋势线，这边如果说跌破的话，大致上也是大概抓个3%先走吧。那这边我不知道75%到底有没有机会啊。但是如果说你是能够承受风险的，你这边接，好，这边再接，可大概有10%的这个范围，大致上这样。那感觉上讲有点复杂，不过实际你去观察看看，哦，可能就比较清楚明白一点。好，看一下四星科哦，四星科。我觉得他在这一根这个出货之后，好像走势就一蹶不振，一蹶不振。那时候是说，他如果说有回撤到这边，可以考虑做进场。不过啦，真的就还是没那么强势嘛，后面就下来了，后面就下来了，这样子。那这边是有进行一些琢磨啦，就是主力还是有在这个区块，待在这个区块，这个低点，这个高点哦，这边进行的这样子。所以说现在的行情啊，如果说你手上握有多单的人哦，那你就是必须去看这个地方能不能再上去。上去到26之上，然后并且收盘26之上，并且收盘比较有机会这样子再上去。如果说没有，如果说没有，那当然就是你能想象的画面就是这样子，棒，我就下去。那下去到哪边我就不讲了，因为我也看不懂。好，看一下友达，友达其实在昨天这个群众的时候有讲，然后大致上是说，之前啊，我是说，17到17点我会做空，然后拉到18就会做停损，对，就是没错，达到停损然后就走，反正你是抓大概是3%左右，那确实是有压，但是如果说看一下群创的部分，你可以发现说群创还是一直受到压力的区块，我们大家看一下，友达是突破了，那昨天有进行一番解说啦，我是说，如果说你敢进场哦，你敢进场，那你就要敢停损，所以我一样会用阿萨里的是什么？假设我现在进场哦，可能现在18到17之间，那跌破哪边？我自己啊，应该是会跌破这个17块的时候做出场，这样子往下抓，大概 16.4 的时候就做出场。如果说你能够接受，那你再做进场，不要这个进场之后然后一直不停损，当一个韭菜然后变成割。那目前看一下吧，但友达会不会这几次走都是在做这样子轧空什么之类的？因为刚刚这个这边上来都有大量的龙卷，但是呢全部都洗出去了，大家都受不了，都先走了。那不知道会不会这些龙卷全部回补之后，价格就下去，不确定的，真的不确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群创的部分了。群创就是昨天有讲了，它其实一直守在压力那边，然后反而那时候应该说应该空一下群创，空群创那时候讲空的时候可能还要下来，然后先走一波这样。那目前群创是还没过，我还没过，就它过了到达13.3是压力，所以这两档我不确定到底能不能一起看啊。那当然友达的这个新闻啊，老板在讲话啊，反正就一堆一堆消息，反正一堆一堆消息，所以友达目前这样看，它跌破做出场，但如果说你敢做进场就做进场，不敢做进场就算了，就这样比较简单点是这样讲。半小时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档。好，看一下华晨。华晨就是我之前讲的，完全没有任何跟动，没有任何改变哪边？我记得在这边的时候做讲解，什么？现在这里？那应该是在这里做讲解了。那这边做讲解，就是说目前它只走一个上升趋势。那其实，你要说它到底会涨到哪边去，我不确定。然后，那时候我是说，它如果说能够砸到底下这地方38块，那拉上去这个空间哦，最高点嘛，14%哦 ，OK。那如果说礼拜一是上涨的行情，那可能又买不到，可能又买不到。所以说它可能这一周它只是比较没有那么弱势哦，可能到这边，但它会强势到哪边？我觉得啦，到这边可能差不多了，到这边差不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就先看压力嘛，它能够突破。回撤再做进场，要么这边，要么这边，要么这边怎样？两笔单的方式，我就跟我刚刚前面讲虚拟货币，我都会这样子嘛，两笔单的方式。那因为虚拟货币比较简单，而且不会收盘，不会跳空开低，所以说比较 OK 啦，比较至少你看得到，虽然说半夜睡觉看不到，但是就是进行了两笔单，一笔单，两笔单，那有拉上去就卖。这边呢，你在这边做进场，拉上去这边，不管趴数如何，一定要卖。一定要买。那现在呢？这个43块，有可能已经先行去提前，像这根 42.8 跟隔一天的43，有可能已经先行去做一波卖压了，做一波套牢，做一波卖压。所以会不会价格根本没有办法到 43.5 到44块？非常有可能，有可能到43块这边就打住，就不上去。所以这边哦，比较，我觉得还是多头，我觉得还是多头。那你觉得这个产业面很好，它的消息面有，还是筹码面什么巴拉巴？那我技术面告诉你说，
这地方该如何，在哪个位置应该是有机会的，那是这样子。那反正你不管买在哪个地方，到达了43块这个地方，肯定要卖，我肯定要卖。41买，43要卖，42买，43要卖，因为那边就是一个实质非常大的压力。哦，大致上这样讲。那我自己会比较期待的是，要么跌下来，要么连笔单，要么就是突破之后再做进场。好，看一下威盛吧。威盛呢，基本上就是我们看一下，虽然说我们还原好像压在93哦，那这个是不还原哦，不还原之前其实有说压这个地方，那所以说如果说你追买在这一根啊，这一根啊，这一根，这一根，这一根都不知道太好，所以说你追买在这一根，然后这边有卖掉，反正就是有赚钱的啊，就是比较简单有赚钱。那之前说70块是支撑嘛，那但是这次没有跌下来，之前这边我进行一波，但是后来进行之后，因为有时候看的太多，没有发现说它是进入处置，后来进入处置的时候是决定先把它卖掉，因为真的不太没有那么擅长啊，应该说我没那么擅长，但有些人可能在擅长进抓这个组这个处置的个股，我比较没那么擅长。我看他那边跑来跑去，觉得说那个五分撮合一次，二十分撮合一次，我觉得很难受啊，我觉得还是先走先走。那这边的结构就是这些预测它会跌下来没有嘛？哦，上去这边形成一个双顶结构，那如果说再次转折下来，就会这样往下顶。那目前看起来有点稍微不确定啊，可能会转折下来。那这边的区块就是突破之后回撤再去考虑了，不过我讲考虑，因为它前面有 103.5 这边的高点，而且可以看一下它最大的量的位置是在 101.5， 所以有可能被压在100块。真的哪一天突然这个什么原力觉醒，冲到100块，这地方肯定不是什么追买啊、怕买不到啊、会创高啊的这种形态，而是应该会有压，明白没有？所以说最保险最保险是还要上去再看，多看的观察一两个礼拜，看它在100块这边进行的琢磨是怎样。那真正的突破再去做进场，我觉得肯定是最佳、最佳、最合适，不然就是再次回来到70元，不然没有别的方式去看。我自己这样看，自己这样看。啊，宣德，宣德没讲过，我们就把线给删掉了。我们看一下周线级别。它就是下跌过后呢，这我很常告诉大家哦，告诉大家什么，就是这边有点像神达克哦，大家带回去给大家看，就是说，哎，突破了下降趋势线，大家觉得说这个地方，哎，会有机会，砰就上去，结果嘞，碰到这边，前高，只有前高就往下压，再碰一次往下压，然后这边做一个三角收敛，就拜拜了。然后我切给大家看，大家比较熟悉，然后的一档哦，这个神达克啦，神达克就是类似，现在是遇到这样的情况，而且也确实下跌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那三角收敛嘛，收的这样。完美，好完美，而且现在也是一个，应该说这一周这个位置确实应该真的不错，好，真的不错了，这个位置，啊，反正要讲的是这样子啊，我看一下比较干净的图，这好像没有很干净，看一下这个啊，这样比较干净一点，就是它这边嘛，这边高点、低点、低点越过去之后，大家觉得说哇，我往上喷，越过下降趋势线会什么什么满足啊，什么东西的，然后这边地方黑一个什么满足啊，会有机会涨到这个地方，结果嘞，哦，可以这样看。没问题，但是这个压力还是不能小觑啊，还是不能够去忘记这边的压力啊。现在这边我们才明白，它主要是看啊这个压力，这个压力就是前高的压力啊。就算突破了下降趋势线，前高的压力还是得观望。像后续有可能震一震、震一震之后，哎，它又再回撤要拉上去，都有可能。不过前高压力还是得做这个关注啊。讲了点久。好，这边快速讲。目前的情况呢，我们来找一下它下一个压力在哪里。这一块吧。大致上大家看画面哦，不要看我在干嘛。它那个画面大致上是在65到70是一整块压力啊。那65块其实也是阿萨里的，确实早就已经到了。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哦，这样子上去有压嘛，下来测试，下来测试，这边是测试70元哦，那就往下，所以这根爆量呢是好事嘛，好事啊，好事是这个指下面上来的人是好事哦，那这边可能要突破这样子比较有机会啦，那可能就会到90哦，真的不要操之过急哦，不要操之过急，好，它起机吧，起机这个一定又是新闻在报，然后大家就在问哦，那这档其实有纳入我们之前的这个会员股票，那大部分人应该都在这边做进场了，大部分的人哦。那我自己本身也是在这个区块还是区块做进场，然后我到这边都卖掉，因为还原日线的部分是突破的，但我如果说我是先知之后涨上去的话就好了，那我们后来发现，哎，原来这个不还原的它是压在这一块，啊，这一块的这个不符合我们的比例啊，就是 6.84% 不符合我们的比例啊，因为我们跌下来，哎，可能就是抓个 3% 不符合，然后我想说算了，就是我还是怕说，哎，有可能形成双顶结构下去，那现在的情况就是只能说突破这一层嘛，然后下来这个区块
去做进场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再去做加码，就没有别的了。我觉得如果说他真的要洗盘，重度洗盘的话，是有就洗到这个地方了。那如果说没有的话，可能就会慢慢的在这边卡卡卡卡卡之后就上去。那目前的看法是，看一下，他应该还是维持在上升趋势线里面的，只是没有穿过任何线，那还是维持在上升趋势线，所以持续做观察吧，有可能这地方又升上去。看一下深瑞，就是一堆都没看过的个股。嗯，如果说认真就简单抓前高压力的话，是 35.6 啦。然后这边有之前这边是支撑，应该说这边是一个区块啦。然后这边这个区块呢，把它当作是大压力。那在2021年的时候开始进行一些转变的，看一下进行的一些转变。在去年的时候疫情又跌下来，然后这边就有一些超长一堆穿线啊，叭叭叭。然后这边应该是进行了一波三角收敛啊。不过这也是事后才看得出来，前后也不是三角收敛。哇，那、啊、这个线怎么看起来这么美？它是进行的，应该说，应该好，理论上画这样的线就是很像我们画的整体的通道线啊，就是像一根布林轨道的感觉。那这边接这边，然后这样拉下来才是正确的。那刚好我们这地方刚好拉上去是正确，所以它应该是这样看的，就是很像布林轨道，这是中线嘛。然后上下，上是压力，下是支撑。那上来之后呢，这个礼拜刚好碰到压力。那如果说要进行一波回调，应该会到看一下切成。日线来看，我觉得啦，比较稳一点哦，比较保险一点，还是回撤到这个地方比较安全。我觉得，以目前这张图看起来，那这两个点跟下面的结构这样看的话，是有机会，就是真的到大概 31.8 就回落。那真正再涨上去，有可能到 35， 这个应该是极大几率啊，到 35.5 这个地方就被打下去。那这边可能是我刚好画，那刚好它往下砸，所以说，应该说目前的结构，目前的价格。我没有认为是一个好买点，当然也不能去做空了，有机会上去，但没有机会去做多了，我没有机会去做多，价格都不太好。好，看一下新胜利吧，基本上这一档的一个结构是之前那样啪啪啪啪，然后在礼拜五有点刻意在出货了，不过我觉得目前看起来它还是去守住的，还是守住，因为我们都是抓趴数嘛，如果说从40块这边开始抓的话。抓 3%， 他也还没到嘛，是抓 3%， 大致上是38.5 左右啦， 38.5 才是走。所以说以比特币刚刚前面讲，当然我不是无脑多头，只是告诉大家一个短趋势，长趋势没办法判断，因为这是一个真的很难预测的东西。你看总经是下去，你看技术分析可能是下去，但是如果说你看什么一些奇奇怪怪的离离高高，什么通膨已经到顶啊，叭叭叭，各有各的说法，你搞不好又上去。所以说我只能告诉大家一个短趋势，可能礼拜一是有机会开平走高，或是小跳空开高到40块之后涨高，反正这个地方是一个支撑，但是它同时也是跌破了上升趋势线，同时也跌破上升趋势线，所以说我没办法每次都告诉大家说这个地方。拉到上面 15% 是我们最完美的地方，最完美停的地方。但是自己也看，我刚刚前面讲了，我刚刚前面讲说，像这个地方，我也没办法预测说它一定能够到前高，所以我选择在这个地方下面一点点。它前高是 0.04888， 我讲一个这个数字啊，那我就选择在 0.04850 的地方，我先走，因为我不确定它会不会到前高。那我是希望它到嘛，我希望它到，但是我不知道，所以我都会说拉上去哦，有到压力的位置可以先卖，或者说。这个 10% 你就先卖嘛，我们的进场应该在40的 10% 你就先卖，那最后可能涨上去，然后跌下来你也不会那么痛，你也不会那么痛，大致这样涨的，反正是你心里可以承受得住，那个心态还要正确啊，心态要正确啊。当然基本上如果说你这边追高的人，当然这一根肯定应该是就出场，肯定就我目前看起来他还是守稳的，当然我讲也不一定准确。好，那今天大致上就讲了蛮多档，13档，然后讲一大堆时间，我也把时间调快。好，那就大家就明天见吧，祝大家就是明天的操作顺利啊！我觉得还是向上走，守住的趋势还是比较偏大的。然后目前的美股有点稍微跟台股脱钩，但台股就蛮强势的。好，祝大家操作顺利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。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，请订阅及分享。再次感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